有朋友说想看我爸吃旋转寿司，吃寿司啊？什么叫寿司啊？啥？去了你就知道了呗。找个座位，来点抹茶。这还多，这独特的倒水方式。对啦。牛，它这里还有中文的，期限销售。好像忘了点啥。烧吧，车子吧。对。烧吧，车。那吃这个吧。纳豆可以吃吗？哎，那对。纳豆跟那个鱼子呢？鱼子可以吃吗？鱼子啊，你自己。安康鱼呢？这个是煮熟的。好的，好。白鱼。爸爸，这些是的。拿吧。就拿上面啊。总算对了。